你知道台风带来的影响有多大吗？根据最新报道，福建地区的农业因为台风侵袭，面临了严重损失，农民们辛苦1年的心血，因为这场飓风瞬间化为乌有。你能想象他们的心情吗？这次的损失究竟有多大？政府又会如何应对这场灾难？今天的关键词台风冲上了 Google 台湾热搜榜。短视频时长有限，点击左下角关联链接进入完整视频来观看具体情况吧。